咳嗽是呼吸系统常见的疾病之一，其有声为咳，有痰为嗽，既有声又有痰者称为咳嗽。它是一种保护性反射动作，有把呼吸道过多的分泌物或异物随着气流排出体外的作用。发病多见于老人和幼儿，尤以冬春季节为最多。以咳嗽为主要临床症状的疾病，多见于现代医学的上呼吸道感染及慢性支气管炎、肺炎、肺结核、半日咳、支气管扩张等病。中医将咳嗽立为一种病种，并分成外感咳嗽与内伤咳嗽两大类，由风寒燥热等外邪侵犯肺系引起的咳嗽为外感咳嗽。外感咳嗽由寒热之分，其特征是发病急，病程短，常常并发感冒，因脏腑功能失调，内邪伤肺，致肺失速降，易发咳嗽，为内伤咳嗽。内伤咳嗽的特征是病情缓，病程长，因五脏功能失常引起。冬瓜皮汤配方：金双冬瓜皮15克，蜂蜜，治用把水煎服。功效主治用治咳嗽。瓜蒌皮杏仁汤配方：瓜蒌皮、杏仁、前胡、蝉蜕、甘草各6克，治用把水煎服，代茶饮。功效主治用治温病初起、热虫咳嗽。胡椒艾叶汤配方：白胡椒、艾叶各9克，党参6克，治用把水煎服，代茶饮。功效主治用治风寒咳嗽。甘草桔梗汤配方：甘草、桔梗各6克，治用把水煎服，代茶饮。功效主治祛痰止咳，用治咳嗽。川贝杏仁乳配方：苦杏仁9克，川贝母3克，梨汁1小杯，糖适量，治用把杏仁用水泡软后捣碎，加水200毫升，煎汤去渣，加入川贝母、梨汁、糖，研成杏仁乳，日服2次，每次15毫升。功效主治用治咳嗽、慢性咳痰。瓜蒌杏仁醋糊丸配方：熟瓜蒌1枚，杏仁去皮与瓜蒌仁同数，治用把取出瓜蒌仁数以下，用同数杏仁入火中烧成杏，研稀醋糊为丸。熟豆大每副20丸，临卧前白萝卜汤送下。功效主治用治感冒痰毒咳嗽。杏仁冰糖水配方：杏仁45克，冰糖6克，治用把杏仁研成末，冰糖化成水，调匀后分3次冲服。功效主治用治热咳不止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